妈妈内心当中既有想要陪伴安慰的渴望，但是她又有缺乏对于人际关系信任的能力。你看她嫁一老公生一孩子，结果先生又不幸去世了，后来又好不容易迈出一步，然后那个人又在经济上导致她无法承受。所以妈妈这一路走来，每当她想信任，她就被生活给辜负一下。那这个时候他就会出现一个冲突性，我又需要你，我又不信任你。妈妈带给你是这样的感觉是吧？所以你在他这种混乱之下，你会非常的无力和愤怒。小杨，你童年最大的创伤其实是什么？一个是你生身父亲的离世，虽然那个时候你还小，但是那个时候的颠沛流离，那个时候的苦难，那个时候妈妈的不安，其实在你幼小的心灵当中是留下过很多的恐惧的。还有一个对你的一个创伤是什么？继父，你从小被欺负，又没有人给你去保护，所以你就特别渴望能够去有一种得到爱护补偿的一种渴望。小杨其实是在用钱来说爱。对，但是钱对于妈妈来说既是爱，又是活着安身立命的，又是她的安全感的。当这么复杂的东西被儿子用这样的一个单一的一个情感期待去表达的时候，妈妈是不理解的，她会感觉到就是我的安全感没有，无处安放。那这个时候你就会发展出一个有奇思妙想的创新的能力，因为你需要用这种能力来去获得类似于妈妈或者你认为重要的人的对你的认可和关注，没有把它真正能够去落实下去，一步一步脚踏实地的吃苦耐劳的坚持，你没有发展出这个东西。你面对这些压力，你的本能就是逃开，以发脾气的方式逃开，或者以指责的方式逃开，你的本能就是找一些理由，这个就会形成妈妈内心当中我无法信任她，就会加强了她自己对于人际关系没有能力去信任的这样的一个短板。你把你妈妈想得太强大了，她远远没有这么强大。最开始看起来哦强势，好像看起来怎么怎么样，后来看到纸老虎，你想从她那儿再要点什么东西要不到，只能靠你自己。当你真正的独立成为你自己的时候，你妈妈的安全感才有可能去获得，她才能够滋生出爱的力量。